落水迄条溪，作者陈美凤，来源教育部电子报。记忆中的落水溪是一条看茫茫的溪，溪水自以早到今拢落。细汉的时，透早天拍扑啊光，阿爸就爱去溪底做事，因为厝里无人通甲阮照顾，伊就会甲竹篮挂伫边担的双头。我甲二姐两个人，一人一头，坐踮竹篮内，欢欢喜喜，甲阿爸去田里做事。沿路阿爸哪行，喙里哪嗨，农村曲，这是我记忆中上早学的歌曲。逐工听阿爸唱，听久自然就会晓。因为田伫溪的另外一边，迄个时阵若是要过溪，阁无想要撩水过去，简单有一条竹竿仔桥，会当通对岸。阿爸的体格真好，对厝里沿路行，拢无休困。要过竹竿仔桥的时阵，阿爸甲阮讲，溪水串流，若是会惊，恁着目睭放客，若无是会头壳戆哦。迄是我第一摆坐伫竹篮内过溪。囡仔人兴趣趣，阁毋知通惊，根本都无听阿爸咧讲啥。我是甲目睭踢开，静看落的溪水，一直流。雄我煞甲阿爸讲，爸，下底的溪水一直流，人看甲头作戆的啊！阿爸就甲我讲，戆囡仔，你目睭客，毋免惊啦。我就甲目睭客咧，耳孔内敢若听到溪水咧流，甲竹竿仔桥叽呱伊的声。有阿爸的安踏，我就较袂惊。过溪了后，远就看到阿母已经伫田里咧抠草啊。阿爸把阮拿到金蕉园，就甲二姐讲，甲小妹仔顾好好。外口日头大，恁踮金蕉园内底耍就好，毋通走伤远哦。我甲二姐就伫金蕉骹开始办公会啊，甲金蕉叶啊当做盘，涂骹准做饭，尾涂准做饭，搁挽一寡草啊当做菜。我搁甲二姐讲爱加传2份，通友好阿爸甲阿母。二姐讲，咱是咧办公会啊，这也袂使食啊。二姐即句话，互我心内真艰苦。我煞开始流目屎。二姐赶紧甲我安慰，叫我莫哭啊。毋过我就是一直点点啊咧流目屎。二姐无我法，只好带我去别位佚佗。细汉的时，真侪欢喜趣味的记忆，拢是伫落水溪边的田里度过的。
溪水啊，溪水，落水溪啊，落水溪，请你毋通甲我遮水的记忆留去哦。作者：陈美凤。